现在的电工一定要晚点花活，没点压箱底的花活，还真赚不了挑剔业主的钱。就像眼前这个已经饿了3天的电工小伙，在天桥蹲守了一整天，好不容易低价跟同行抢来一个活，却跟自己的专业不对口。客户要找的是瓦工活，小伙也是不管他3七28，二话不说，带着工具就上门干活。要不是3天没吃饭，谁还没点职业道德，会跟瓦工抢活干？此时我们看到小伙先是把纸皮开个圆孔，接着套在排水管上，再用砖块挡在排水管两侧，紧接着混合砂浆，把它灌满。就这活没点手艺的还真干不了。先不说以后的成品如何，就这花里胡哨的手艺活，值不值得看视频的老铁们给个赞。由于业主也是出了名的事多，非要把自家的卫生间做成小区里的焦点，为此将10里8乡有名有姓的瓦工都给霍霍的差不多了，还是没有一个让他满意的。也就眼前这个小伙用自己的手艺折服了这个挑剔的业主。毕竟这种底层排水加防水墩以及底层找坡的工艺，业主也是第一次见。话说物以稀为贵，就这工序和手艺就已经让业主不由自主地伸出了大拇指。想来后期的工钱，业主应该不会亏待他的，而小伙也没让业主失望。看到这里，大家觉得这样做有用吗？评论区探讨探讨。